管今天我是新城或者是旧屋，你在盖房子的过程，天花板、地板跟整个墙体都不会有水平垂直。那我们透过装修去做整体的空间校正。那要怎么校正呢？我们就是透过大空间，大门走进来的这个轴线是最大的轴线，那走到这个是第二个轴线来说的话，我们会用这个空间去抓一个水平垂直，空间差距最小的距离当成基准线，就像这边。然后去校正我整个空间立面的装修的水平垂直的状态。那再来就会透过壁面的话，会透过1米线去校正空间高层跟地板。